请收看闽南语连续剧《石磨心》。一段情等到最后，也是等无你回头。你不愿留，不愿等候，阮的心也是为你留。阮的爱藏在心内，你是唯一的将来。只有等待你的了解，谁知影已经是伤害。不应该，不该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，真孤单。阮的心事只有讲予家己听。你放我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。你的名哪会叫袂出声？阮的感情已经为你散。内部有甲美云斗阵无？阿姨我讲啦，讲因美云啊，伫咧电话中哦，是拢无提起着来宝。我就甲你讲过吼，咱内部啊，绝对袂做出迄种伤天害理的代志啦。啊，你都唔信？你看，起码应该相信你家己的囝吼。对啊，我要摕一寡菜吼，紧倒来煮饭啊。你若收好啊，紧倒来食哦，哈。问题是咧安那？太到这样时啊，唔转来咧。刘丁啊，嗯。敢袂连阮弟吼，有人叫来把我绑去。哇，你这个黑白乱讲啊啦！吼你哦，啊无证无据，黑白无来补啊！看这样时哦，我要来甲阿你也交代啦。阿瑞也推过吼，最近两个人吼嘛定定咧冤家啦。哇，讲到这内宝啊吼，实在有够害的啦，笨蛋啦，啊搁跋筊啦，唔讨趁啦。好佳哉吼，咱美云也选着温迪啦，啊无吼，就对你艰苦啊。等下，美云啊，美云啊，有安怎无？来，先来食猪脚面线。来。较济。这猪脚面线食落吼，来彩云吼拢放水流啦。对，紧食。啊，你哦，若唔紧转来哦，恁母啊，就要送精神病院去啊啦。莫讲遐济啦，这位新的查某人吼，营养爱顾了有够啦。安怎啦？啊，小妇煮了无好食尔啦。我流产啦！啊？美云啊，啊你哪遮尔无细腻，囡仔叫老去啦。有啦，你莫去讲啊啦。规定吼，文迪甲美云哦，拢要少年啦。以后结婚了，看要生几个用几个啦。你是捌一个啥？迄有心吼是偌艰苦的呢。一体老去吼，后一体要搁有吼，就无遮尔简单啊啦。太会咧！啊，你以前嘛是捌流产过啊，啊嘛是生出美云，它有啥物差别咧？哎，你毋捌就较掂的啦。美云啊，阿母甲你讲，你吼爱好好甲身体补转来，等你就敲电话去公司请几工仔假，阿母吼来炖一寡补品互你食。好啦，阿母，你甲阿母讲，当时来宝会甲你绑去的。阿母，你莫误会来报啊啦！这件代志甲伊无关系。连推背也都怀疑是来宝来做的，那会跟来宝也无关系啦。美云啊，你一定咧骗阿母吼！阿母，你讲吼是因为文迪敲电话来，讲伊要值班无法度通我来接我。阮同事好意啊，讲吼要先煞送我转来。谁知你等红灯的时阵，煞总去互车弄着，我弄一个总昏去。后来毋才讲去伤着囡仔，
爱做人工离散。毋过一生尽了后吼，我就敲电话转来啊。对啦，我拄则去接米粉的时阵吼，迄医生讲是车祸啦。好啦，莫去问落伊啊。咱米粉啊平安就转来，你去问遐济要创啥啦？食饱伤闲啊。若是车祸吼，就算咱歹运去拄着啦。啊，若是来宝甲咱米粉拔去吼，我绝对无放伊煞啦。你再过来。后壁，哎，老菜甲我切一半，小酒甲我开打。好，水来。哪样哦？等，头家啊，嘿，我就叫你烧酒干一打来，谁哪干一罐？你臭屁啦！啊，你啉完再搁干，那酒真济对无？你啉完我随甲你干来啦，吼。来啊！哎，吃个面团来。哦好，小菜较好食，加切贵个。哦好，快紧点啊！好水啦，遐济。来宝啊！啊，你来家常咧烧酒的？你若是要啉哦，坐落来家己听啊。好哦。来宝啊，我是真欣赏你啦。你有一个这么疼你的阿母啊。喂，你谁若无代无志，讲话阮阿母遐去就要创啊？天刚啊，你跋股的，赢的钱，迄是恁阿母才会替你摕钱来还阮的。要若是换准别人的阿母啊，袂哪有可能做这款代志。听讲你即摆咧驶计程车？哎呀，但驶计程车哪有啥物出发啊？若是要爱钱啊，就来去场的啊，冲一下，手气若好，练几工啊，你就变好野人啊呢。来宝啊，即摆社会是真现实啦，若是无钱，七啊是走比要较紧咯。来宝啊，我是一个查某囡仔，我以为我一世人嫌我拍算，你真正予我足无安全感，你敢知影？你一个敢知影跋筊佚佗？你敢有想讲要好好去找一个正当的头路？我若是甲你斗阵，我敢会有幸福？来宝，你毋是甲阿母讲要出去冷静一下，啊是安那几若工拢无转来，也毋知身躯有炸钱。女啊，阿母，这个暗暝哪会出来啦？我当吼，这食愈老啊，骹愈无咧振动哦。哎哟，啊，姐姐，强强吼要袂行路啊了。过两工啊吼，才带你出去行行的啦。哎哟，当你等下嘛咧念遮的，做袂到，无时间就莫讲。啊，就最近吼较无闲啦，啊一寡代志较无顺时啦。安怎？你是个阿推的冤家啊是无？不要紧啦，翁仔某代嘛，床头拍床尾和啊。对咧，阿宝是走去倒位哈？干嘞这几工啊拢无听伊咧叫我了。啊，我昨昏毋是甲你讲过啊，伊甲别人去游览嘛，过两工就转来啦。啊，对啊，我当者食老吼，这记忆咧愈来愈歹，安煞去又袂记哩啊啦。来宝，阿母，来宝转来啊！安尼哦，来宝，你是安怎？来你啉酒啊？你转来的哦。来，在遮。来宝啊，啊去游览有好佚佗无？我是去对游览。哎，啊，都恁阿母甲我讲，你嫌一寡朋友去游览吗？啊对啦，啊你毋是前两工去游览，啉酒都袂记啊？对啦，我去游览，做好耍的。阿妈，有闲我才带来去佚佗。哎呦，当阿嬷遮尔老啊，无效啊啦。哎，我呢哦，若坐这椅仔加坐一困啊吼，
规身躯这骨头吼，还酸了了，你敢知？来啦，我带你入来休困。安尼哦，好啊，我入来休困嘛好。哎，是的吼。好啦。来宝啊，这几工仔你拢去对啊？阿母都想你的呢，身躯真有够无？有够啦。来宝，你坦白甲阿母讲，你敢有甲美文绑票？害我为你一个心人了的心该不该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浓散，真孤单。阮的心你敢有甲美文绑票？哪有啦？我只是带美惠去咱较早住的旧厝讲代志。真是的。啊，美文即摆人呢？你免紧张啦，美芬早就去互迄个王阿文伫遮倒转去。你后摆千万袂用搁做这种代志啦！你知影绑票的罪是真重呢。美文失踪哦，恁爸就咧怀疑讲是你做的，想袂到真正是你。只不过想要问你，迄个王阿文伫到底是倒伫遮比我搁较好？后摆莫搁去找这种查某啦！听阿母的话，好好塞车。阿母一定会甲你找一个吼，比美云搁好几10倍的查某，互你做某啦。我唔甘愿啦，真是唔甘愿。美芬欺骗我10几年的感情，我真是做唔甘愿。美芬，我怪你，我怪你！阿母，你甲我讲，我敢真是一个无路用、无出头的人。胡袂讲，你是阿母的心肝囝，莫听别人咧胡袂讲。讲人无出头的人哦，迄家己才无出头啦。你敢知影？我听到美芬讲迄款话，我真足痛苦，我足想要自杀了。来宝啊，你千万袂用做这种戆代志呢！有啥物困难，甲阿母讲，阿母替你做主。阿母，这个世界上，还是你对我上好、上疼我，从来拢唔捌甲我骂过。莫互袂想啊，困一下吼，该放下去，心情就较轻松啊。好，乖，来这小体一下。什么几十年的好朋友，亲加亲叫咱那真的，拢是咧骗人，实在个恶质的。来宝，免惊，有阿母互你靠，你一定有出头，一定有前途的啦。一定的，美芬无要紧啦吼。是无安怎啦，也毋过哦，腹肚内底迄个囡仔叫拍算去啊。哪会变安尼？平安就好啦，规定哦，两个也还少年，佫生就有啊啦。有定的，也暗嘛啦，啊无，咱紧收收的，紧倒来休困啦，吼。美芬，这几工吼，我想要甲阿伯参详咱订婚结婚的代志啦。讲实在，我惊吼，佫再失去你啦。文弟，结婚的代志吼，我无意见啦，只要阿爸阿母因同意，就好啊。你失踪迄暗吼，阿母是哭规暝呢。伊讲吼，只要你若平安倒转来，就要随咱结婚啦。阿母哦，伊就想要紧甲我杀出去啦，要哪有这么简单？我甲你讲哦，
等咱结婚了，咱就住伫个家，互因饲一世啦。啊，那安尼，我毋就变做食软饭的查甫啦。某欠卡，翁食软饭要老要紧。美惠，我敢要娶你啊，我就迄个能力照顾你。以后我一定好啊友好阿伯甲阿姆，我要互因知影，你嫁予我，死上特动的啦。文弟，咱是甲你讲算笑的啦。不过吼，讲实在的啦，阿爸母吼，把我请到这么大汉，咱结婚了，不管环境是好还是歹，咱一定要这么倒来住，通我照顾你。准备。来不？起来，起来！哎操！我昨天唔够我困者。等你睡醒啦！啊！我问你，你有办秘密啦无？那有？你还阁敢讲无？我就甲你讲的，无就是无。哎呦，讲无啊！你唔是仙啦啊！恁母后你会骗你，恁爸后你困袂过啦啊！好啊，伊一个人无伫咧，尔你就无伫咧。即摆一个秘密拿转来尔，你就随出来啦。你讲你无办票伊？我哪会知影讲秘婚失踪啊？搁再讲，我嘛唔知影讲秘婚倒来啊！你还要搁治？你这死啦吼！啊，真正，哎呦，死命死啦！你真正啊！啊，死命！啊！你来拍我！你来拍我！你讲啥？你若拄倒来尔啦，你就是要来拍出去啦？这个土位啦，无拍袂用你啦！你老反正啦，你还讲家己囡仔唔对？对唔对？你问伊家己就知啊！你问伊啊！来吧，你讲，甲你爸讲吼，你无做迄样代志啦，讲啊！你唔敢讲啊！哼，查某囝，敢做唔敢当啦！我要走拢唔对，是安怎？是安怎？是安怎嘞？害我为你一个心人了的，想要你。不应该，不该行到心痛，行到情拢散，真孤单。阮的心。对啊，你要去倒位啦？要去找来宝啦。啊，这尔啊暗啊！来宝啊，即摆咧四界苦苦撞人，也毋知倒你是要去倒去找啦。尤其即摆治安也毋是讲真好，万不喙若发生代志是要安怎？你免咧加好心啦。我问你，你的心肝内到底是想啥哈？啥那对来宝这尔歹？来宝的行为哦，已经超过啊啦，无好我假死袂用的啦。你甲假死，我无反对啦。也毋过是安那逐摆吼，你拢要甲拍甲走出去，你才甘愿啦。哈，厝内面伊本来就带无啥会调，伊要走去，你免去怪我啦。啊，你甲当作冤仇人共款，伊毋走出去要创啥？安尼讲起来，毋说我毋对，毋说着我甲回失的呀。本来就是你毋对，来要互美云欺负甲安尼啦。啊，你毋但吼无甲安慰，啊，搁颠倒来骂伊啦，笑伊无出脱，无路用啦。你讲，啊，若是你，你会安怎？我毋是讲骂伊，也是安怎啦？我是专工用话要刺激伊啦，通好叫起伊的脑筋啦，好好去找一个头路拍拼，趁若有钱哦，免惊讲娶无水某啦。你若好好啊，甲来宝讲吼，代志就袂变甲遐复杂啊。美云失踪，啊，你声声句句讲是来宝绑票，别人毋去怀疑，敢若会遐怀疑家己的囝啦？啊，你实在是真牛呢，你真了不起呢，拍家己的囝互别人看啦。有你这款的老爸哦，是来宝不行啦。好啦，拢过是我毋对啦。有一天哦，来宝啊，若变甲讲会杀人放火哦，迄个时阵哦，你要哭就无目屎啊！迄嘛是我的原因啦。不过我甲你讲哦，来宝是我自细汉饲养大汉的，我上了解伊的个性。
伊绝对袂做出偌艰苦的代志啊！这拼的啦，无拄着唔知影啦。无你的意思是啥？你是希望内某出代志？我意思是讲，我白甲你讲的，讲袂翻车啦。我嘛分段甲你讲啊，无生老爸。你讲这什么话啊？台湾话啦，听无？听无准拄煞啦！哼！好啊，你下班就过来，人伫咧厝等你哦。拜拜。阿母，美云啊，迄文治吼对你实在有够好的啦。人打开去到办公室吼，电话就随拍转来啦。来，阿母甲你讲，恁以后结婚吼，你都要好好对待文治。阿母，人知啦。啊，你这句话吼，讲你嘛唔捌一百摆。我讲唔遮济。阿爸是安怎？溜掉呀！啊，你是洗身躯动着鬼哦？哎呀，溜掉呀！我叫你呀！哎呦！爱情拢是予人梦啊梦，为何你有爱要怨的人？为你付出换来一张卡，相信诚意也无彩价，爱情拢是掠人心。为何我有讲不出的话，等你一生，等到心落雪，也是甘愿为你戆戆洗。怎样你是一个人两个梦，害我为你一颗心两为你思念，心情拢袂去散，偏偏我等。